大家好，我是李世荣，我今年15岁，我来自中国大连，我在场上踢的位置是边后卫和边前卫。我来海牙已经2年半了，在海牙俱乐部，我收获到了队友们的关照，之后呢，还有技术上方面的提升。我足球的梦想是能进国家队，给中国足球贡献一份力量。